没有妈妈的日子，是谁在窗边为我讲故事？我一个人看电视，是谁教我怎么穿鞋子？当初有慧老师词过来的时候，我第一直觉就是这首歌我要写的非常简单，朗朗上口。不记得 你会听到这个角色在唱某些字眼的时候，他是没有办法去抵抗内心中的那个孤寂跟需求。其实他要蛮不在乎，可是要让所有的观众意识到他其实心里头真的超级在乎。经过这么多日子，为何记得我的生命？经过这么多生离死别的事情，在看到这剧本，其实我非常的感动。我接了这个角色，所以我现在其实很兴奋，但也有点忐忑。对，因为要开始面对自己内心那一块这样子。可是我觉得这也是一个检视自己，然后让自己把这个功课做得更好的一个课题吧。你们看了《天堂边缘》这出戏之后，你们就知道怎么避免遗憾，而且看了这出戏保证不会有遗憾。写一句骄傲的歌词。